你知道吗？有一颗进到太阳系的彗星，可能会在晚上比月亮还要亮眼哦。代号为 C2019Y4 的彗星阿特拉斯，朝向太阳移动的同时，也正在以一个惊人的程度提升亮度。根据 Space.com 的报道指出，到3月17号为止，新发现的彗星的亮度为正 8.5， 比预期的亮度高出了600倍，很有可能成为多年来最亮的彗星。彗星由灰尘、冷冻水、氨、甲烷和二氧化碳构成。由太空天气档案引述美国海军研究实验室 Carl Badham's 的报告指出，彗星阿特拉斯正在散发大量气体，并且可能在到达太阳之前就瓦解。Space.com 报道指出，如果彗星阿特拉斯存活下来，它将成为自2013年泛星计划以来，肉眼从北半球可以看到的第一颗彗星。彗星阿特拉斯是由位在美国夏威夷的小行星地球撞击最后警报系统在2019年12月18号发现并以此命名。太空天气档案报道指出，彗星阿特拉斯在抵达近日点前两个月开始提升温度，倘若能够承受太阳的温度，那么这颗彗星未来将在水星轨道内环绕，并在4月时可用肉眼看见。